是馋嘴巴。今天我们出来找一种中草药，在我们这边经常用到的一种中草药。以前这一片很多，我们过来找一下。奇怪了。 以前在这边很多这种野草的，我们懂它的都叫它中草药，但是现在需要用到的时候居然找不到了。这边可能是被园子都采完了。我们换个地方吧，换个地方找一下。那带了几张啊？这里。哦。 这就是我们要找的那种中草药，在普通人眼里，它可能只是一把野草、杂草啊，但是稍微对中药有一点点懂的人都知道，它是一种中草药，而且这是好东西啊。我们当地人叫它那个白刺藤，然后学名叫它港板龟，还有很多名字啊，各个地方的名字都不一样，有人叫它 神良臼、蛇倒退、老虎刺，太多名字了。摘取这种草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啊，因为它浑身都是刺，这个刺非常锋利啊，而且还有这个果子。 这个果子是紫绿色的，很漂亮。诶，现在还只是花，还没熟。等到夏天的时候，它果子熟了，确实可以吃的。很多小鸟喜欢吃这种果子，它同时对小鸟也有一种疗伤作用。小鸟会自动去找这种果子吃。我们这边都是已经传承了好久啊，这应该也算是一种传承下来的那个中药文化了吧。 这种我们拿回去就把它晒干，切成段，保存好，然后需要用到的时候就可以直接拿它出来熬水了。哇，一不小心手上也已经有了好几根刺，哇，3根、4根，所以说啊，这种刺一定要小心啊！从它身边经过的时候，也一定要小心这种刺。 很容易被刺伤的。这种野草的中药功效很多啊，清热解毒、排尿、利热，还有咳嗽、咽喉不舒服啊，都可以用这种。还有对那个小儿黄疸。 小儿黄疸也特别有效啊！哇，虽然它功效很多，但是建议大家切不能随意用药啊，一定要咨询一下中医，使用这种中草药的时候，免得适得其反，自己用药造成不好的效果就不好了，对吧？ 这种草药对那个蛇虫鼠蚁咬也是非常有效的，在我们民间呢，基本上叫这种草药叫做救命草啊，它救过很多人的命。好了，我们这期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大家喜欢我们的，可以再点赞转发一下我们的视频，然后有什么好的建议都可以在我们评论下方给我们留言，分享一下大家的经验啊。好了，大家再见。